传递音乐的欢乐，分享好听的藏歌。各位周末快乐，欢迎收看本期的中国藏歌榜，我是林峰。周末这是对了，中国别里这里帮子把干适合，俺往前来莫言。主播在大当这些都有比在年中的些别些年，抗比年吃空个想把来强成人类的都能知道。第一图呢，前龙嘎波也别两草嘛了，我的些就来人。是的，赶紧动起来，为您喜欢的歌曲点赞吧。最近啊，咱们藏晚还有跨年歌会上的新歌是频频受到大家的关注啊。那本周新进榜的歌曲，就是大家比较喜欢的两首新歌。二嘞，人我嘛打的打了年梦的现在俺在哪有个不让打不了的话，日日帮忙的测别个来用啥把进的现在电子价格两边没猜到，对门电呢俺在别嘛打我捉米两边，你讲了谁为来用对你这个？哎呀，真是让人期待呀！快看看是什么样的新歌吧。呀，大家今年的今年。增加的歌啊，大伙儿最近都比较喜欢哈。您看，像这个青梅竹马、格桑花，最近在咱们榜单上都是比较活跃的。热大电子价格利用这些呢，你对歌手通开节目这个，但咱可第一个这里帮到最远比没才些为利用撒把的利用，咱们歌手全部都知道。这首歌叫做《人生》，这时间流逝一去不复返，珍惜当下才是最重要的。人我们见个的人大，对前这些呢，人家生理中在节约，俺去用个2年出了，没少我些个新的话。呀，那么到我专门那边的，俺讲的是为了用的那样，可能的前去买到我新的。哎，是的，独特的服饰啊，也是它的一大亮点。那在咱们藏晚上呈现的歌曲呢，是越来越丰富多彩了。也希望我们的榜单有这样一大批创作新歌踊跃上榜。中国别里帮里，咱คนดีเจ็บปานนะ咱คนดี中国别里帮里เจ็บปานท别里用นะ阿米嘎真西瓦的人连看呢不就上主当七真开学了样不就上主咱คนดี才这呢你这东面节家人多这街马路弄松耶中国别里帮里，咱คนดี格巴呢？咱คนดี中国别里帮里格巴托别了呢？题目几些话的人，连看的事物当启动用的事物，咱คนดี才这呢？你这什么当对不起年轻人多？中国别里帮里，咱คนดี结伴呢？咱คนดี中国别里帮里结伴特别了呢？康比得给不么些话的人，连看呢家中男主当，起出来，养家中男主，咱คนดี才这呢？你这日东你家俺这人多。把康青做前么？
Zankondi on Damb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angli on Dumbato Beleona. Jahi Longbi Palace Wateri. Lenkena, Neza Teri Yung Kardan, Tsidang Yung Mongchi. Zankondi Tatina, Nichen Haton, Jeja Regirindu. Belly Bongli, Zankondi on Jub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ongli on Jubato Beleona. Jaja Maja Sewatri. Lenkena Jashil Hanzam Dang, Droma Chunzam, Tsi Dang Yung Mongchi. Zankondi Tatina, Nichi Juto, Nadia Rejuredo. Belly Bongli, Zankondi on Ngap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ongli on Ngabato Beleona. Matesewatri. Lenkena Denzel Yardang. Tsi Degong Chi Yong. Yang Denzel Yal. Zankondi Tatina. Nichi Demton Demja Yachirido. Yentang Samurere. Risu Korsum Lotang Dawa Rere Chiljininta. Belly Bongli, Zankondi on Jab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ongli on Jabato Beleona. Gangla Medusewateri. Lenkena Yang Jenhamuda. Ti Bikong Ruzang. Yang Rentin Norbu. Zankondi Tatina. Nichi Jeton Geja Jame Jirindu. Got your hands on me. Belly Bongli, Zankondi on Samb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ongli on Sambato Beleona. Ni Gangrisewatri. Lenkena Bemo Dawa Droma Dang. Tsi Huyuepi, Yang Huyuepi. Zankondi Tatina, Nichi Gaton Geja Nehiridu. Belly Bongli, Zankondi on Nibana. Zankondi Jongi Belly Bongli on Nibato Beleona. Yanju Yinso Sewateri. Lenkena Gangla Perjendang. Ti Mela Shop. Yang Yang Jahi. Zankondi Tatina. Samchi Don Samja Guchirindu. Separate
扬州错了去远，多吉怕能心度，忙着点了修堂，扬州烟错，扬州烟错。别里崩里，让空的当不呢？让空的中给别里崩里，当不特别了呢？年日刚几岁话的人，连个呢单着努不当，气当要呢单着努不，让空的才见呢，甚至甚当热家叫俺人多。说到段增佳的原创歌曲啊，最近比较流行他的那首《青梅竹马》，传唱度很高啊。这次的新歌《人生》也是他自己作曲的新歌，很有寓意。热当我们见个我去美丽人气多比个绿灯的了，我去先上把容不些把的呢，容易你干了偏比个敌人多。对于的容了往于个对称的杂技些呢，容易草马对于理论边呢，我们对人都上的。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呀。脚下仰望，仰望你我的雪山，你给我冰凉凉的乳汁和母亲喝的晚宴，我在你脚下仰望，仰望你我的雪山，你给我白羽毛的飘逸和个桑花的美艳。
补，感冒做补，大做补，就去做补，去做做补，做跟不走啊，做起那个太麻烦，那太麻烦，啥子太麻烦，谢谢很多人的给人支持。我在你身边长大，长大了我就出发。你给我热腾腾的梦想和最快乐的步伐。我在你身边长大，长大了我就出发。你给我白马人的力量和花腰带的繁华。索亚拉的秘密说，雪山在我身边。索亚拉的秘密说，守护着一方蓝天。索亚拉的秘密说，雪山在我身边。索亚拉的秘密说，守护着我的家园。索亚拉的秘密说，雪山在我身边。索亚拉的秘密说，守护着一方蓝天。索亚拉的秘密说，雪山在我心间。索亚拉的秘密说，守护着我的家园，守护着我的家园。这主播呢，把大龙啊，去别着去吃不到那个罗萨中出头了，别忙你别忙打我桌面这边检查这呢，我一公司为了是连锁，但检查点的是呢，检查怎么样把没事个是呢逻辑上地图呢，现在真的话，那我一公司为了用得用，别嘛是半天不多。是的，雪山啊，在我身边守护着一方蓝天，守护着我的家园。这歌词啊，真的是美。这首歌呢，让很多人想起了自己的家乡，无论身在何方，最思念的一定是家的方向。到这，当我去样的利用的纪念。一起来欣赏。看着我那年
가슴 조지딘 조보시人我们大排运呢，穷对查穷个民农的月，且对排运这些呢也穷三那月，排运呢地当哪样啊？去长臂点着这口的呀。那到这里呢，我们今天的节目呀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各位别忘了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下载康巴卫视香巴拉资讯 APP， 进入我们音乐界面，为上榜歌曲点赞留言。这主播呢把这个连线的您早上来意，俺做连接节目能接用，大错吗？切林，翠林，下周同一时间咱们再见。呀，切林。都是你，都是我。